小朋友拿到过树干并开始敲打，设法将树皮与树干分离，分离后再把里头的一节树干锯掉。啊，没削皮的会是白白的，纹路会很漂亮，纹路就是白白的这样子，哎，然后就等他们就是一直敲敲敲敲敲敲敲，慢慢敲，它会自然的跟它的骨干会分离，然后再越敲越来越薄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就会套进去那个薄特瓶里面做一个固定，然后它的形状，然后就可以做成一个灯笼。树皮布灯笼文化体验，国立台湾史前博物馆特别邀请来自海端乡坎顶部落的布农族人指导。在原住民族群里面，有很多的族群都会去使用构树，那去做树皮布，那做成衣服或者是做成各种现在的文创品。那我们就希望结合现在的元宵节，让大家透过文化的体验活动来做树皮布灯笼。树皮布灯笼 DIY 文化体验，参与的民众、小朋友、基金会神仔细敲打，各个都希望能做出完美的树皮布灯笼。说看到他们在做宣传的时候就觉得很有趣，然后就帮小孩子们全部一起报名，超有成就感的，帮树皮脱衣服。过树署名为鹿仔树，为三棵植物，早期的族人会将过树皮泡水捶倒，编织成绳索后打制成布。国立台湾史前博物馆表示，借着树皮布灯笼 DIY 体验，除了让民众认识过树及原住民族树皮文化之外，也先导资源再利用的环保概念。原视新闻访问了台中市采访报道。